乐乐，你怎么了？阿姨，我也不知道，就是最近吃什么都没胃口，肚子还有点不太舒服。还老是想吐。乐乐，你是不是怀孕了？我不知道，但是这个月例假都还没来。哎呀，咋孩子，你就是怀孕了，别怕了，快点坐下来。坐，姨也真是的，连你怀孕了都不知道。 这个，我没怀，我也不确定啊，阿姨。乐乐，别叫阿姨了，再过不久你就改回叫妈了。乐乐，你在家里好好休息，我去分尸，把姨找回来。儿子，哎，妈，你今天怎么又回来分尸啊？这段时间天天跟乐乐在一起。 怎么了？出了什么事了吗？乐乐咋想的？乐乐怀孕了。乐乐怀孕了。乐乐，怀孕了。哎，姨，你怎么回来了？哎，你干嘛呀，姨？等一下，等一下。我太开心了。乐乐，我们结婚吧。你快放我下来。哦，对对对。 是我抬举动了，没伤到你吧？没有，姨，结婚会不会太快了？不快不快，我们现在拥有了属于自己的孩子，我一定会承担起一个丈夫和一个父亲的责任。可这个孩子来的突然，我还没有做好准备。乐乐，别担心，从现在开始。 什么活都别干，就待在家里，好好的养胎。另外，我也好好学习育儿知识，争取做一个合格的爸爸。从产检到分娩，我会一直陪在你身边。有人敲门，我先去开个门。乐乐，妈，阿姨。 妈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准备去看一下你奶奶和弟弟，顺路过来看一下你和姨姨。阿姨，奶奶就来，你还提那么多东西啊？第一次来，肯定要带点东西。妈，快进来坐，我去给您倒茶。阿姨，妈快挂了，就留下爸爸去买菜。哎，亲家来了，姨，您等一下，我跟你一起去。乐乐怀孕了。 不能让吃东西，亲家，坐这里好好休息一下。来，妈，喝茶。乐乐，刚刚依依妈妈说你怀孕了，怎么回事？妈。 我也不知道，就是这两天反胃，吐的厉害，例假也没来，那可能是怀孕了。有没有去检查？还没，刚刚才发现可能怀孕。这么大的事，要去检查一下。走，我带你去医院，他们没这么快回来。好，再见。 只有晚风轻拂着蓝天。买一点虾吧。哦。妈，怎么会这样？这根本就不是怀孕。乐乐，别担心，这不一定是真的。 可能是检查错了，我再带你到别的医院看看。不会错的，这不会错的，都已经检查两遍了。医生已经说了，我怀不了。没事的，没事的，现在医学这么发达，我们一定会有办法的。走，先回去。大姐，我要去孵怀孕了，到时候一定来好喜酒。妈。 宝宝都还没有出生呢，这个事不着急。
风铃响起又是一天，那先把我跟乐乐的婚事给办了，给足乐乐安全感。说的也对，我跟你爸说一下，叫他赶紧回来把你们俩的婚事办了。好，乐乐，没关系，你别害怕，这是可以治的。妈，我是觉得对不起你，他们都以为我是怀孕，但是如果他们知道了真相，肯定会很难过。乐乐，依依那边如果没办法接受，我们也理解。妈，我现在就一个想法，就让我和依依的妈妈单独聊一聊，这是最平凡的一天啊，你也想念吗？不追不赶，慢慢走回家，就这样虚度着年华，没牵挂，只有乐乐回来了。你妈妈呢？叫她赶紧出来吃饭。我妈她有事儿，今天就不在这吃了。啊，乐乐，那你多吃一点菜，怀孕了就吃这些。来，乐乐，哎，坐下。日落之前，斜阳仍在小河里。你也不用太多担心，我爸他马上就回来了。光了有两句帮助你。长收获乐乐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朋友打来电话说他在等你。